这期视频给大家分享一款音频剪辑工具，不管你是零基础剪辑还是新手小白，都很容易上手。我们可以看到这款软件功能还是比较丰富的，有 AI 剪辑、视频剪辑、图片编辑和音频剪辑。今天我们重点讲一下音频剪辑功能。如果我们觉得一段音频太长，只需要其中一部分，可以使用音频分割功能。音频上传后，在这里截取所需要的音频片段。如果需要做音乐串烧，可以使用音频拼接功能，无缝将多个音频拼接成一个音频。当然，有时我们下载的音频不一定是 MP3 格式，无法正常使用，可以使用格式转换，将其他音频格式转换成 MP3 格式。甚至如果我们需要给一段录音添加背景音乐，可以使用音频混音功能。如果我们还需要将录音转成文字，可以使用音频转文本功能。除了以上功能外，还有音频变调变数、淡入淡出和音频场景设置功能，可以说是非常丰富。